大家好，这里是老罗美食，我是老罗。薯条不要去外边买了，多注意点放入冰箱保存，什么时候想吃什么时候找。一起来看看怎么做吧。首先准备适量的土豆，将它们的皮削掉，改刀切成厚片，再切成长条，把比较长的切成两段，全部切好后放入清水中清洗一下，用手抓洗2到3遍，水变清澈就可以了。倒入漏勺中控干水分，水开后下入锅中煮一下，大约煮1分钟左右捞出，倒入凉水中过凉，晾凉后倒入漏勺中控干水分，可以用厨房纸巾来吸一下表面的水分。吸干后放入碗中，加入适量的淀粉，用手抓拌均匀，使土豆条均匀地裹上一层面粉。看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将土豆条装入保鲜盒中，盖上盖子，放入冰箱冷冻2个小时以上。这是已经冷冻了2个小时的土豆条，这样炸出来更加的酥脆，而且还不容易断裂。大家一次可以多做一点，想吃的时候就炸。起锅多烧一点油，油温6成热下入土豆条，全程使用大火炸，中途多翻动，使其受热均匀。炸至稍微金黄就可以捞出了。全部炸好后再次升高油温，油温8成热下入土豆条复炸一遍，这样更加的酥脆。炸至金黄酥脆就可以捞出了。捞出倒入碗中，撒上点椒盐、烧烤辣椒面，翻拌均匀。喜欢吃番茄酱的也可以直接蘸番茄酱来吃。翻拌均匀后装入盘中，一道非常好吃的薯条就做好了，酥脆不回软，特别好吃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赞关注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